从事情发生到现在，我没有选择再婚，但是他跟他的第三任妻子，也就是当初破坏家庭那个女的，已经生了一个女儿了。我一个人要在一个举目无亲的城市里面，我自己搬家，自己找房子，搬家然后找工作。当时找了什么工作呢？酒吧驻唱，经常熬夜工作到凌晨的两三点三四点，累到120来接我走。虽然苦一点吧，我觉得能有时间去看我的孩子，我觉得也能满足我这样一点一个小小的心愿吧。我就想通过自己的努力吧，虽然辛苦一点，赚更多的钱，让我有能力去把我儿子接过来，给他接受良好的教育。这个儿子没来，儿子上学真的没有办法来，没带来啊，没有带来。但是儿子录了一段视频。我儿子有视频。对，他有话想跟你说，来一起看。漂亮美丽的关心我的，每天都陪着我，我很想妈妈。给妈妈一座属于自己的房子，还有属于自己的车。我爱妈妈，妈妈辛苦了，妈妈，无论你走多远，我都会想你的。我儿子说这句话，我心里好痛啊！我在孩子跟前不能哭，因为我要给他做好榜样。我一直鼓励他，我说儿子，无论发生什么事儿，无论你在哪儿，你都记得妈妈是最爱你的。只是其二，我会跟他说，你比别的小朋友都幸福，因为别的小朋友都是一个爸爸一个妈妈疼，但是你将来会有两个爸爸两个妈妈疼你。不哭啊，我们都不哭。来，你看着这个镜头啊，这个镜头，儿子在那边。那你平常也在酒吧驻唱，其实赚钱挺不容易，很辛苦。给儿子唱首歌吧，儿子，妈妈给你唱歌了啊，来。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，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，手儿很大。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，走呀走呀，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好听好听，儿子肯定喜欢听啊！我相信你在儿子心中就是那个最漂亮最美好的妈妈，所以其实看到儿子刚才的VCR，我觉得心里是暖的。虽然我们之前经历了很多不愉快，经历了很多艰难，但是随着儿子的成长，随着你的成长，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对，我也希望是这样。我觉得只要我儿子幸福的话，然后还有我的父母幸福的话，我的辛苦我的努力都是值得的。离婚也有两三年的时间了，在这段时间和爸爸妈妈沟通的多吗？不是很多，我也一直在外地。但其实爸爸妈妈很惦记你，今天妈妈也来了。我们一起见见吧。好啊，来，有请。你好，主持人好。你好，大家好。我先来一下自我介绍吧。我是曲金燕的妈妈，我叫周红娜，今年51岁，来自山东烟台。结婚啊，生孩子父母都不知道。你怪过他吗？生他的气吗？生气。这么大的事儿父母不知道，他自己一个人在外面承受了这么多。今天怎么不跟爸妈说呢？家里对我的期望太高了，但是我不争脸呢。小时候对他太严格了，大了以后有些事吧，就是我们就想让他自己做主，但是我没想到这么大的事儿，他不跟我说，那么优秀的女儿做出这样事来。不，你也别这么说啊，别这么说啊，大姐，这女儿还是很优秀，她做的事情可能年轻是有些任性。今天如果不是说上这个节目，那是不会说的。对着妈妈有什么想跟妈妈说的吗？妈妈对不起，妈妈对不起。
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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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